大家好，我是张大哥。今天大哥要来做测试的这个玩修喷油盘，是宾士 M104引擎的6缸喷油盘。比较特殊的是，这个喷油盘是从香港的W460的 G300。严格讲起来，应该叫做 W463哦，因为在90年以后的话，宾士的编号就从 W460，因为要改款就改成 W463。那它比较特别的是，我们看到这个6缸喷油盘，它的名牌是蓝色的啊，并不是我们一般常用看到的，看这颗。这颗的标签很显然颜色就不一样啊，这颗是标准的 M103的6缸喷油盘，蓝标的呢，这个是104的6缸喷油盘。那它们最大的差别是，出油量是不一样的。蓝标的104的喷油盘，它的出油量比103这颗103的喷油盘，它出油量。如果以在大科技的上面做出来的测试，应该多了将近快30%的出油量。那103，因为它的厂方的标示马力是186匹，那104呢，厂方标示的24V 的104是236匹，我的马力是差很大的，排气量相同。但是很奇怪的，这颗香港来的463，它是103的引擎，也就是 12V， 它配104的供油系统。那至于马力数据，据侧面了解，也大概是在100多匹180几匹。那无论如何，它463的300GE。它配的是103的引擎，然后104的供油系统。那我们现在来做这一颗104的这颗 M， 我们姑且叫它做300GE它叫300GE的玩修测试。那这颗喷油盘呢，它在测试之前，我们有看到影片，它是完全吃不到油它就是引擎发动一加油，它就这个催流板就砰砰砰砰砰砰上下跳，而且是严重吃不到油的现象。那因为时间的关系，大哥这颗并没有做这颗喷油盘它的故障的出油量的测试。那我们现在要做的是它完修后的数据。那比如说，在大哥的机台上面。它的流量103的应该在150、160左右，但是这颗做出来的它是在190，所以它的出油量是跟103的这个出油量是明显的不同，多了超30%。那第二点，这颗。插压阀大哥已经校正过了这个插压阀大哥校正过了，但是我发现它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它会漏油哪里漏呢？我们看到这个是插压阀，它是从这个位置，它从这个位置会漏，慢慢的泄露出来。那由于这个插压阀，它会影响到我们的系统供油量。那每一颗插压阀跟喷油盘结合的时候呢，是一定要做校正校正它的出油量。那这颗在机台上面这一颗它附过来的这颗插压阀，它有这个严重有小漏油的这个现象。但是呢，因为它这个很贵这个插压阀相当贵，它很精密很贵。新品的话，台币绝对超过1万现在搞不好12000、13000，搞不好都买不到。那所以说那个外汇的良品就弥足珍贵。
大哥是事先帮他预备了一颗那个校正过跟这个分油盘校正过的配对过的这个材料法。如果说香港那边他们觉得有需要，我们我再提供给他。那我们现在来做这颗分油盘，编号6083区的300G1的完修流量测试。我们现在来做1分钟的全油门的流量测试。它的流量应该在大哥记载上面是190ml并不是 M103的150到160。好，我们现在打开电源，好，打开定时器，时间设定1分钟。好，开始。我们可以很明显的听到它流量喷出来的声音是相当大声，因为它流量比103的分油盘喷出来的量是大了30%，所以我们听到很大声的这个喷油量的声音。那它的标准大概在这台大哥上的机台，应该在190ml到200ml之间。它比标准的 M103的分油盘多了将近30%的出油量，就转化成它的马力输出，所以会有180到 M104的236匹马力的差别。好，时间到了，好，关闭定时器，关闭电源。画面上由右到左分别是1、2、3、4、5、6缸，第一缸、第二缸、第三缸、第四缸的出油量都在190，第五缸是185，第六缸195，厂方要求误差是15%的误差范围。这次的测试我们看下来误差应该在3%以内，完全符合厂方的要求，而且呢。它的这个喷油嘴是它香港那边付过来的喷油嘴与大哥跟我们一般的粗牙的喷油嘴是不相同的。我们来看，这样就有差别了这是粗牙的。我们目前测试的是细牙的喷油嘴。从这边应该可以看得出来，这是细牙的这细牙的，这是粗牙的因为它整个喷油系统也不一样一个是粗牙，一个细牙所以说必须要以它整套搭配喷油嘴跟喷油盘整套搭配测出来才是最标准的结果。那刚刚。我们现在有看到，我想办法让大家看一下，它这边已经有点漏油了，已经湿湿的，它就是从这个孔洞出来的，从这个孔洞，这个孔洞中间这个孔洞出来了，如果说香港那边他们要换的话，大哥已经预先帮他准备了一颗采压阀，已经校正过了采压阀。接着我们来进行这个300G1的6缸分油盘，编号60837的第二阶段10分钟的模拟怠速小油门的流量测试。我们测试的条件一样是它香港来的这个喷油嘴OK， 我们现在打开电源打开定时器，时间设定10分钟，开始。由于这个阶段的测试时间长达10分钟，所以我们这个阶段的测试影片会分成2个部分。
等时间接近的时候，我们再来看它的测试结果。我们现在进行的是这颗香港来的300G1的6缸分油盘，编号60837的第2阶段10分钟的模拟怠速小油门的流量测试。过2天，我们大哥会处理一部从我们林口来的台北林口来的，也是 W463，是1993年的它也是 M103的引擎，配上 M104的这颗蓝色分油盘。到时候我们再来做一个实车的检测跟测试维修的测试。好，时间到了，关闭定时器，关闭电源。画面上由右到左分别是1、2、3、4、5、6缸，第1缸、第2缸、第3缸的出油量都在205，第4缸是200，第5缸也200，第6缸205。厂方要求的误差范围是15%，这是我们测出来的数据非常漂亮，几乎在3以内所以这颗分油盘大哥的测试到此结束成绩相当优秀好，大哥要说拜拜了。